谢谢大姨啊、我在这儿被困了一宿了，昨天晚上刮大风给我扣里头的。大姨热心肠啊，大姨啊，好人一生行，你跑什么玩意儿啊？我还能咬你咋的？他妈这一下比刮大风扣的都狠！你回来给我挑一下子。挺大岁数了，老整那个娇娇气气，我怕怕那个样儿。你就拿手走呗你，他给你吓的呢，好像我要断你养老保险似的。